要做就做好，从前天开始，我的音效库针对每一个中文分类里的音效呢，我都会制作一个视频教程，我管它叫做每日一笑。每天用会一个音效，我会把它放进对应的音效细分文件夹目录下面，方便大家查看。每天学会一个音效，一个月就是30种，一年就是365种。而且我还会每天重新整理、升级、归纳的方式，不仅仅音效库会变得越来越好，你也会一天天的进步。69元的价格，既有详细中文分类的音效，也有教你怎么用的视频教程的更新。下方小车，赶紧和我一起学起来吧！